入冬以来，病毒肆虐，我的朋友们基本都阳过了一轮，只有我还坚挺着，努力想苟进决赛圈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秦思涵来了，带着毒来的。在这之前，他偷偷陪他那个回国的白月光旅行，游遍了全国，却还骗我是去出差了。我住的是郊区的一座小独栋，楼底下做了监控。通过监控，我看到他尝试输了几次密码，无一例外，全是错的。最后，他终于放弃猜我密码，转头接通可视电话，问我：婷婷，你换密码了？废话，分手之后不换密码，难道我等着这位前男友回来入室骚扰吗？我没理他。秦思涵还在剧烈咳嗽，模样病恹恹的，语气虚弱，看样子像是发烧了。他又说：婷婷，给我开门。开门？这可真是垃圾到家了，开门迎毒吗我对着屏幕轻笑了一声，故意反问道：秦思涵，你去了那么多地方，给我带礼物了吗？秦思涵一愣，支吾了好一会儿，也没正面回答，只说：先让我进去再说吧，婷婷，外面很冷。说完，他又捂着嘴咳嗽起来。秦思涵的身体一向不错，他高高瘦瘦，勤于健身，撩起上衣能有8块腹肌。往年寒冬腊月时，他连条秋裤都不穿，也从没喊过冷。今年是个暖冬，他却穿着厚实的黑色羽绒服，还裹着围巾。这都寒冷，看来他发烧的度数不低，阳性实锤了。我无语，甚至笑了。他跟那个白月光不顾疫情，全国浪了一圈，阳了之后又回来找我，是搁这儿给我千里送毒呢？我真是谢他8辈祖宗了。所以呢，秦思涵，你给我的礼物，该不会就是你随身携带的病毒吧？听到我毫不留情的拆穿，秦思涵站在门外，脸色一下子就阴沉了下去。我切断了可视通话，任由他站在冬天的冷风里，懒得再看。男人就像衣服，喜欢的时候天天都想穿在身上，可要是破了、烂了、过时了，就该毫不犹豫丢进分类垃圾桶，不是吗？3个月前，秦思涵的白月光孟小雅回国了。从那之后，秦思涵就一直在陪孟小雅旅游散心，还骗我说一直在外地出差。他不知道，孟小雅其实是个绿茶。他一边勾着秦思涵在外面陪他，一边故意往我的手机上发他们的亲密照。虽然那是个匿名号码，但我知道发信人就是孟小雅。那些亲密照片的角度，也只有身为当事人的他才拍得出来。他还给我发了很多茶里茶气的文字，比如看到了心心念念的洱海，吻到了心心念念的人。配图是夕阳下，孟小雅和秦思涵在洱海边一边接吻一边自拍的合照。还比如喜欢一个男人，就会想把自己套进他的衬衫里。配图是在酒店里，孟小雅穿着男士白衬衣的自拍照。照片背景里，秦思涵正眼神宠溺地望着他。又比如，思涵说了，这些年努力赚钱，就是为了等我回来。配图是秦思涵给他的转账信 to C 52100块钱。不得不说，孟小雅确实很会发动精神攻击。她这招成功，恶心到我了。最可笑的是，那是秦思涵赚的钱吗？那明明就是我的钱。秦思涵一毕业就创业，现在想来，他简直就是横冲直撞的典范。可我当年大概瞎了眼，偏偏就爱他身上那股愣头青的少年感。果然呐，恋爱使人降智。第1年，他发展还行，可从第2年开始，受疫情影响，他那个小公司就很艰难了。偏偏秦思涵又是个心气很傲的男人，宁可打肿脸，他也要充胖子。为了照顾他的自尊心，我和他在一起这几年一直在装穷。我没告诉秦思涵，我爸是本地最大的地产商，谁叫他总是看不上我们这种拼爹的人呢？就连住这座独栋小别墅，我都跟他说是认识一个有钱朋友低价租给我的。没办法，这房子已经是我名下能挑出来的面积最小的一套了。当时的秦思涵也没怀疑，我就这么蒙混过去了。直到他真的撑不下去了，才终于开始问我能不能帮他找到些资金。我这才以认识一个朋友为由头，借给了他100万，用来周转他的小公司。可其实根本没有所谓的朋友，借给他钱的人就是我自己。我一毕业，我爸就丢给我一家分公司，让我学着管理。这2年虽然地产经济也不景气，但我还是小赚了几千万。可结果呢？秦思涵拿着我借给他的钱，顶着疫情，带着孟小雅全国旅游，吃喝玩乐。心情好了，他给孟小雅一转账就是5万多。他可真是个秀儿。我派人把他和孟小雅的关系查了一遍，原来孟小雅是他的初恋，从少年到大学，贯穿了他的整个青春。直到孟小雅去国外之后，2人才分开。而我就是个接盘的，我把秦思涵的东西都从房子里扔了出去，给他发了一条短信，宣告分手。门锁密码当然也换了。我手里握着他的借款合同，准备等还款日快到时再跟他算总账。起初秦思涵也没什么特别的反应，只是不耐烦地回复道：
顾婷婷，你又在闹什么？我在外面出差，很忙很累，你有事等我回去再说。说他个鬼！我直接把孟小雅发的那些照片和文字截图甩给了他，回他一句：带着就情人，1个月跑15座城市，你是挺忙的。秦思涵无言以对，我直接把他拉黑。这才刚消停了1个月，他居然又来找我了。秦思涵不死心，再一次用门禁处的可视电话拨了过来。顾婷婷，你还要乱吃飞醋到什么时候？孟小雅是我发小，她爸妈出了意外，她这些年一个人在国外过得很不好，回国之后也举目无亲了。我看她实在可怜，才答应陪她去旅游散心的。本来就是怕你误会才没告诉你，我现在不是回来见你了吗？你先让我进去行不行？我淡淡的盯着屏幕里的那张脸，秦思涵的眉眼里都是不耐烦。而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屏幕亮了，一条新信息正来自孟小雅。她说，秦思涵阳了，他怕传染给我，就去找你了。顾小姐，你会照顾好他的吧？神特么秦思涵怕传染给他，就跑来传染我了。这小绿茶说话真会膈应人啊！我拉黑了他的手机号，他居然还换着号来膈应我。直觉告诉我，这个孟小雅绝对有鬼。知3当3的人不少，但能像孟小雅这样才刚回国就天天给正主发信息骚扰，努力刷存在感的三儿，脑子多少带点智障。毕竟他在秦思涵面前一直都在装小白花，如果暴露太多心机，容易适得其反。可他似乎顾不得这些了，他只一味的想要恶心我。那些挑衅的话看似淡定，却反而能体现出他很着急。如果他跟秦思涵只是单纯的旧情复燃，那应该循序渐进才对，先保证好自己的小白花人设不崩，才能更好的把男人套牢，不是吗？他在急什么呢？除非他有不可告人的目的。秦思涵还在门外，他疯狂地按了好一阵门铃。我把可视电话关了，只开着监视器，盯着秦思涵在外面的一举一动。大概是前段时间他跟孟小雅在外面旅行，过得太舒服了。又或许从学生时代起，他就习惯了我对他的好，所以他根本不能接受吃我的闭门羹。他冷冷地盯着监控所在的位置。顾婷婷，该解释的我都解释了，你再不开门，可别后悔。秦思涵说完，又等了一会儿，见我依然没动静，才终于恼羞成怒地离开。我总算耳根清净了些。然而，就在当天夜里，我睡到凌晨时，却忽然听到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。我浑身一惊，下意识地从床头抄了个花瓶，同时按下了静音传呼保安的按钮。这里是高档别墅住宅区，家家都是小独栋，保安系统做得更是专业。如果有紧急呼叫，10分钟内保安必到。我摸下床，轻手轻脚地循着声音找过去。声音是从客厅方向传来的。隐约间，我看见一个影子，那个影子正半蹲在地上，好像在翻箱倒柜。进贼了！可我房门是锁着的呀。我仔细回忆，终于想起来，为了开窗通风，我阳台始终有一扇窗子没关。因为这个别墅区的物业管理一向很严，外面的人轻易进不来，所以我没把开窗的事放在心上，还是大意了。我计算着保安到这里的时间，摸着黑尝试往门口的方向移动，以便等下给保安开门。终于，门铃声响起，保安来了。而客厅里的那道黑影显然也被惊动了，他站起身，快速朝门边走来。只是这黑影的轮廓看起来似乎有点眼熟。我瞧准时间，把花瓶往那道黑影的头上一扔，他冷不防被砸了一下，捂着头蹲在了地上。我赶紧给保安开了门，同时也开了灯。这下我彻底看清了地上蹲着的那个人。秦思涵脸色苍白，因为被花瓶砸中了一下，他的额头还淌着血，看起来有点吓人。他眼神阴冷至极地瞪着我。顾婷婷，你敢砸我？可是很快，他又像是意识到了什么，又垂下了眼皮，表情丧丧的。婷婷，我是怕吵到你睡觉，才偷偷翻进来的，费了好大劲儿呢。我外出了这么久，真的想你了，你别生我气了好不好？我真是忧了。他都已经阳了，带着一身传染性极高的病毒，可他不惜翻墙跳窗，都要进来把毒传给我，还说想我。我立刻找出口罩，给自己戴上，然后一脸嫌弃地指着门口。秦思涵，滚出去，别弄脏我的屋子。秦思涵脸色难看极了。顾婷婷，你适可而止。如果你再继续乱吃飞醋，无理取闹，我真的会跟你分手。你现在怎么变得这么作了呢？我无语至极，只想冷笑。变了的人明明是他，他却说我变得作了，脸是真大。而秦思涵见我不说话，竟然还以为我害怕了，动摇了。他神色软了下去。这样吧，咱们3年的感情真要分手，我也舍不得。我最近公司很难，你也是知道的。之前跟你朋友借款的那100万，期限快到了，
你去帮我跟那个朋友说一下，让他把还款日期再往后推迟几个月，顺便让他再多借给我200万。婷婷，只要你帮我这一次，我就不和你分手。我简直难以相信，这么普信的话，竟然是从秦思涵的嘴里说出来的。大学时期，他是个高冷的学霸，他有自己的骄傲和清高，少年意气风发，很多女生喜欢他，追求他，他都不屑一顾。可他却会对我笑，他会在昏昏欲睡的夏日午后，递给我一杯葡萄沙冰，会在我翘课睡觉时，替我把笔记整理好，会在我生理期想喝冰饮时，皱着眉警告我，不可以。我当初就是被他这些细节打动的。可现在呢？毕业之后，短短3年的时间，他就变成了我最讨厌的那种人，这就开始把我当提款机用了。也对，按照他在孟小雅面前装阔少的那副姿态，再加上他还得填补公司的窟窿，区100万当然不够他花的。我懒得再跟他交流，回头看向门边的保安。这个男人非法入室，翻箱倒柜，我怀疑他想偷窃，请帮我赶出去。门口几个保安听后点了点头，就要照做。秦思涵见状，脸色铁青。你们难道不认识我吗？我就住在这儿，我在自己家里有什么好偷的？我只是在找退烧药。他一边责问保安，一边瞪着我。顾婷婷，你到底把退烧药放哪了？他已经烧到身体发虚了，连声音都开始变得嘶哑。我听后却笑了，原来他还想偷我囤的退烧药。秦思涵今天的所作所为，可真是彻底刷新了我对他的认识。保安们见状，有些迟疑地问我，顾小姐，你看这？毕竟秦思涵在这儿住了很久，保安们也知道他以前是我的男友，多少会有点顾忌。我却直接开口交代，你们记住他这张脸，从明天起不许再把他放进这个住宅区，马上赶出去。顿了顿，我又提醒道，哦对了，都小心点，他已经阳了，你们做好防护。保安听我都这么说了，自然就不再犹豫，立刻拿着胶棍把秦思涵架了起来往外轰。秦思涵这次是真的气狠了，不断地质问着，你们凭什么轰我？是不是有病？他顾婷婷又不是房主，只是个租房的，我和他一样是这里的租户，你们应该公平对待。而此时此刻，保安们看他的眼神就像是在看一个傻子，我也觉得十分可笑。在这里，我每个月交的物业费比秦思涵的工资都多，甚至就连这里的保安都有着非常高额的月薪。他们不为我服务，难道要为他这个蹭吃蹭喝的人服务吗？终于有个保安小哥忍不住了，对着秦思涵冷冷地问了一句，我说你是不是傻成呀？顾小姐本来就是这里的户主，这个独栋别墅顾小姐早在5年前就全款买了，有病的是你吧？秦思涵听了这话立刻懵了，什么？这不可能。他迷茫地望向我，眼神里有疑惑，有呆滞，而更多的则是不可置信。秦思涵走时，我拍了一张他正在被保安驱逐的照片。凌晨夜色里，照片里的秦思涵衣衫不整，脸色铁青，被人推搡着，就像一条丧家之犬。我把那张照片发给了孟小雅，并第一次回复了她的信息。我这不是垃圾场，不接收垃圾，尤其是有毒垃圾。我看你倒是挺喜欢废品回收的，所以等着他去找你吧。当晚，孟小雅没再回复，我猜她大概有点慌了。孟小雅之前拼命炫耀秦思涵不想把病毒传染她，很显然，她内心也并不想跟阳了的秦思涵待在一起。果然，孟小雅很快回了信息，顾小姐，你别误会，我只是希望秦思涵能被好好照顾而已。又过了一会儿，她发来截图，里面是秦思涵跟她的聊天记录。原来，秦思涵还是心疼孟小雅，怕传染给她，所以她没去找孟小雅，而是回了她爸妈家里。我没记错的话，秦思涵的爸妈可都60多岁了，一旦感染，重症概率极高，属于危险人群了。秦思涵竟然宁可带毒回家，也舍不得让孟小雅有一点感染的风险。这算什么？为了爱情，他宁可当逆子吗？他可真是笑死自己的爸妈了。而且，我隐隐感觉有些奇怪，这个孟小雅急于上位的企图也太明显了。怕只有秦思涵这种脑子坏了的，才什么都没感觉出来。我拿起手机，拨了一个号码。电话的另一端响起了那个久违的清冷少年音。喂，姐。上次让你查的孟小雅在国外的生活经历怎么样了？顾驰的语气带着淡淡的调侃。不容易啊姐，你还想起来给我打电话问进度呢？我以为你光顾着养那个软饭男呢。顾驰这几年被我们爸妈扔到了国外，说是进修，其实就是镀金去了。他每次一提起秦思涵，就说那是我养的软饭男。前段时间，我让人查了孟小雅和秦思涵的关系，但那些资料仅限于他们大学时代以前在国内的交往。要想深挖孟小雅，肯定得弄清孟小雅这3年在国外是什么情况才行。
所以我直接让身在国外的顾池帮我去查。说来也巧，我弟弟跟孟小雅在一个国家留学，甚至连学校都在同一座城市。只不过，我弟弟所在的是国际一流学府，而孟小雅留学上的是个三流野鸡大学。要想查他，对顾池来说非常容易。现在进展应该差不多了。果然，顾池一提起孟小雅，语气里就带了一股浓浓的嫌弃。他嗤笑了一声：“查完了，你说的那个孟小雅呀，可精彩了。概括他这几年在国外的事儿，用一句话来形容就是：大海有多浪，他就有多浪。”我忍不住扑了一声：“什么鬼？”顾池这才开始讲，简单的说，这个女的除了学习，什么都干。她爸妈一开始是来 M 国做生意的，后来定居了。要我说，其实就一暴发户，没脑子。他们家的那些底子还不够咱们家开发一个大楼盘的，就这，居然还敢跑来跟那些外国老资本家玩，结果赔了个精光。起初，孟小雅仗着他爸有点小钱，在国外玩的那叫一个花样多，滥交、party、多人嗨，哪儿都有他。但是3个月前，他爸的公司欠了好几个亿，凉了。而孟小雅呢，也玩脱了，意外怀孕，连他自己都弄不清孩子爹是谁。又过了没几天，他家就出事了。他爸妈欠了那么多钱，在躲债的路上出了车祸，一起凉了。孟小雅也干脆生怕债主再盯上自己，连父母葬礼都没参加，就光速逃回国了。具体资料我一会儿发你邮箱，你慢慢看。顾池讲的这些信息量太大，实在是够我回味的。孟小雅这事儿做的，太笑了，简直跟秦思含笑到一块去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问道：“你不是后天就要回国了吗？几点到？我去机场接你，你登机时注意防护。”顾池报了个飞机落地的时间。知道了姐，放心吧，我绝对把自己捂得严严实实，绝对不带毒给你，耽误你赚钱。我笑了下，行，知道就好。顾池又问：“我多嘴一句啊，姐，你让我查这女的干嘛？跟她有仇啊？”我静默了一会儿，冷冷的笑了声。秦思涵劈腿了，跟他。电话那头的顾池沉默了的有足足半分钟，最后蹦出一句暴躁的国骂：“误草，那个软饭男脑子有病吧？他跟孟小雅那样的也不嫌脏。姐，你等着，我回去就帮你出气。”很快，顾池就回国了。我全副武装的来到机场接他，没等多久，有人在背后拍了我一下。我一转头，一个戴着口罩和鸭舌帽的少年正站在那。他黑衣劲瘦，眨着琥珀色的眸子，看我时眼睛里泛着笑意。别找了，姐，这儿呢。就算戴着黑色口罩，少年酷帅的气质还是引了不少小姑娘羞涩的打量。正是我弟弟顾池。他接过我的包，1米88的大高个，站在机场格外吸睛。回到别墅之后，这几天顾池就住我这里，确认没事了再回家见爸妈。毕竟正常人都不会做一个千里投毒的大孝子。顾池看到别墅里秦思涵的东西都没了，一脸欣慰，可喜可贺，可喜可贺。分了挺好，要我说，秦思涵那种人，说的好听叫高冷，说的难听就是装逼。姐，你说你怎么当初就看上了这么一个玩意儿啊？我扯着嘴角，勉强笑了笑。至今我还清晰记得秦思涵那时在大学里是风云人物。他穿着校服，翻着书本，窗边有徐徐的风。他那样的男生，在学校里本来是很容易让人动心的。可是，有的人就只能在年少的岁月里惊艳。他的高光年华转瞬即逝，随着时间的搓磨，心动的滤镜褪去之后，才会看到原来人性瞬息万变。秦思涵就属于这种。我懒洋洋的回答：“以前得了虾病，现在病好了。”顾池笑着揉揉我的头，意有所指。行，反正珍爱生命，远离渣男，姐别太难过，不值得。我点点头，又想到一件事，问道：“对了，依你在国外查的，孟小雅不是最近怀孕了吗？那她回国之前，肚子里的孩子怎么解决的？”顾池摇头：“这就不知道了。”我联想了一番孟小雅近期的种种表现，嗤笑了一声。我猜她8成是没处理。截止到现在，她那些查里查气却又有些急躁的表现，似乎都有了一个很好的解释。大概她对秦思涵旧情复燃根本就是扯淡。秦思涵拿着我的钱在外头挥霍，在孟小雅面前装得跟个年轻有为的总裁一样。或许孟小雅还真以为他很有钱，是个优质的接盘侠人选呢。出于这种目的，他当然急着想让秦思涵跟我快点断掉了。毕竟他那个肚子可不等人啊。这几天秦思涵估计是阳着躺尸呢。我难得清静了些日子，结果一个电话大早上把我吵醒了。我迷迷糊糊接起来，一个中年妇女暴怒的声音刺破耳膜：“顾婷婷，看看你造的孽！小韩说他出差回来，你却不让他进门。小韩没办法，只能回来找我们。现在我们一家子人全阳了。”
我皱眉看了看来电显示，是秦思涵的妈妈蔡金花。我跟蔡金花接触不多，主要是因为以前唯一的一次，秦思涵领着我去见他的父母时，我们相处的实在不怎么愉快，所以后来我就直接避免跟他妈妈见面了。那次我带了不少贵重的礼物，我想着第一次去见他家人，自然要重视一些。结果他妈妈的思想多少带点大病，他看着那些礼物，面无表情地说：“带这么贵的东西干嘛？都是表面功夫罢了。反正你花的也是小韩的钱，下次不用买了，以后多留点钱给我养老就行。”当时我就惊了，这是什么阴阳怪气的发言？当时秦思涵对我还算维护，他直接出口解释：“妈，那些东西都是婷婷亲自挑选，花钱买的，跟我没关系，都是婷婷的心意。”他妈妈一听到自己的儿子这么维护我，脸色当时就不好了。他假模假样地道了个歉。结果那天我竟然被要求下厨房做他们4、5个人的菜。他妈对我全程没有好脸色不说，吃完饭还直接命令我接着去刷碗，甚至说了一句：“婷婷啊，按照我们老家那儿的规矩，你现在还没过门，还是个外媳，其实是不能上桌吃饭的。”啥意思？这是在点我啊？好像我根本不是客人，而是保姆。秦思涵一个劲儿的哄我：“婷婷，不好意思，你忍忍，我妈不是针对你，她老家的习俗就是这样。就算是为了我，你忍忍好不好？”我忍他奶奶个腿，大清早就亡了，这都是哪儿的陋习？我直接没伺候，走人了。从那之后，我就再也没去见过秦思涵的家人。蔡金花一直觉得自己儿子开公司了，很了不起，前途无量。她觉得我跟秦思涵在一起是高攀，所以她跟我通电话时，语气透着一种十分可笑的优越感。而现在电话里蔡金花的声音还在继续：“顾婷婷，就是因为你，现在我们一家子都病了，你马上过来给我们做饭。”我都要被气笑了，一点也没客气。蔡大婶儿，我已经跟您儿子分手了，您不知道吗？以前我还都客客气气的叫她阿姨，这次估计是一声蔡大婶儿把她给听傻了。她那边一时没声了，过了好几秒才反应过来，她立刻炸了：“你说什么？分手？我儿子开了3年公司，赚的钱1分都没上交给我，他肯定把那些钱全花在了你身上，你说分手就分手？顾婷婷，你做人要讲良心。你一个卖房的小销售员，这3年要不是我儿子养着你，你喝西北风呢？你这个白眼狼，你咳嗨嗨！”还没骂完，他就咳得像是快要死了一样。我听得直皱眉。等他平静了一点，我才讽刺的开口：“大婶儿，您对您儿子的认知可能有点问题。您有没有想过，他没给你钱，或许是因为他那小公司一直在赔钱，根本就没赚到。”蔡金花一听这话又炸了：“呸呸呸，乌鸦嘴！你这丧良心的女人，敢咒我儿子？他真是瞎了眼才看上你。顾婷婷，我告诉你，你花了我儿子那么多钱，花完就想分，没那么容易。现在你要么乖乖过来伺候我们，要么就把这些年小韩在你身上花的钱吐出来，否则我以后绝对不放过你。”我懒得跟他废话了，直接把孟小雅跟秦思涵旅行时那些在一起的照片发了过去。自己看吧，这女的是秦思涵的劈腿对象，她叫孟小雅，现在正巴巴等着当你的儿媳妇呢。既然你这么想被伺候，不如就找她好了，让她去给你们做饭吧。说完，我直接挂断电话。秦思涵养我，真是可笑。我回想跟秦思涵在一起这3年，秦思涵的各种生活支出基本都是我在花钱，他花的钱根本不止白纸黑字上的那100万的借款，光是他身上的腰带、手表、衣服这些也得花了我好几十万了。秦思涵那时总是愁眉不展，唉声叹气：“婷婷，你知道吗？创业好难。我虽然开了公司，可出去见人时却连件像样的西服都没有。那是我和秦思涵在一起的第1年，算是热恋期。既然他都开口要了，我就小手一挥，这有什么，买就是了。”于是他的手表换成了劳力士绿水鬼，他的西服也从几百块的淘宝货换成了意大利品牌高定。那些钱对我来说也就是1个月的零花而已，可秦思涵却根本没见过这么多钱。他把我买的东西都收了用了，终于将自己打扮成了一个年轻总裁的模样。只是他还忍不住试探地问我：“婷婷，这些品牌都很贵吧？你哪来这么多钱啊？”他一直以为我就是个地产公司的小职员，得去到处求爷爷告奶奶，靠推销房子为生的那种。没办法呀，我得装穷。一来是为了照顾他那高贵的自尊心，二来也为了遵循我爸妈的教诲。他们总说女儿要富养，但在没结婚前不许我对外露富，这样才会看到更多的人性，也更能让自己保持清醒。于是面对秦思涵的质问，我随口胡诌：“
我业绩好，比别人多卖出好几套房子，是季度销冠，奖金翻了倍，提成也下来了，再加上之前攒下了一些。秦思涵信了，他心疼地抱着我，无比愧疚地说：婷婷，我知道你风吹日晒的陪客户跑楼盘，赚钱也很不容易。我发誓，你对我的这些好，以后我都会加倍还你。而现在，我看着电子屏幕里秦思涵那张冷漠的脸，想着他和孟小雅在全国各地的酒店里躺在同一张床上的情景，越想越反胃。渣男的嘴，骗人的鬼，亏得秦思涵还说会加倍还我。事实证明，他就只会给我画饼，反正以后他的饼我是不吃了。孟小雅喜欢吃饼，就让她吃个够好了。顾池在我的别墅里隔离观察了几天，我们2个人都没事，可以照常上班了。我带顾池去公司，准备安排点业务，交给我这个弟弟先练练手。结果我和顾池刚进公司，就看到前台站着2个有点眼熟的身影。这不是蔡金花和孟小雅吗？这俩女人这么快就凑到一起了。同时我计算了一下时间，好几天过去了，估计蔡金花也阳康了，现在是又有力气闹腾了。紧接着我就又听到了蔡金花尖利的声音，她正在跟我公司前台接待的小姑娘吵闹。预约？你在开什么玩笑？那个顾婷婷就是个小职员，我见她哪用得着这么麻烦。孟小雅娇娇弱弱地站在蔡金花身边，一副乖巧听话的样子。阿姨，会不会是顾小姐真的有事啊？不过按理说她一个小职员也不至于这么忙啊，该不会她是故意躲着不想见您吧？我听得只想笑。这俩女人，一个是没什么脑子的泼妇，一个是满肚子心机的绿茶，她们站在一起还真是说不上谁比谁更可笑。而这时孟小雅忽然像是不舒服一样，捂着嘴转过头去呕了2声。我和顾池见状互相对看了一眼，心照不宣。果然孟小雅没有打掉孩子，这特么不是孕吐反应吗？孟小雅一回头正对上我的视线，她脱口而出：顾婷婷。哼，我俩以前没见过面，她居然一下就认出了我，看来是没少做功课。蔡金花也看到了我，脸上露出嘲讽的表情。连上班都迟到，一看就是这几年都靠着我儿子赚钱养活，好吃懒做惯了。孟小雅在一旁附和着叹气：没办法呀，阿姨，思涵她就是太有责任感了。我面无表情，一捧一逗，这2人在这说相声呢。这时顾池伸手戳了戳我，小声道：姐，这就是你之前给自己挑的婆婆，真是又蠢又凶啊，看来你之前眼睛瞎得有点厉害啊。蔡金花这才注意到我身边还站着顾池，她打量了我和顾池几眼，脸色慢慢变了。好啊，顾婷婷，怪不得你翻脸不认人，原来是有了新欢。她上下打量，冷笑：看来你从我儿子身上得了不少钱，都养得起这么年轻的小白脸了。我冷笑，跟他们这种人实在没必要浪费口舌。蔡大婶儿，这是公司，不是撒泼的地方。现在要么你自己走，要么我让保安送你们走。蔡金花气势汹汹指着我：怎么着急赶我走，是心虚了吧？顾婷婷，你名下那幢别墅的事我都知道了，你这个骗子，你既然有房子，又为什么骗思涵说那是自己租的？这不就是装可怜，想吃我儿子的，喝我儿子的吗？他一边说一边拍大腿，一副气坏了的样子。孟小雅在一旁抚拍他的后背：阿姨，您别着急，注意身体。我看着这2人，仿佛在看一场大型戏剧。旁边的顾池双手环抱，看得更是津津有味，那副样子，手里就差点爆米花了。蔡金花换上了痛心的表情：这3年，我的宝贝儿子实在是被你给骗惨了，都不知他给你花了多少钱。我语气凉凉的：蔡大婶，直说吧，你到底想干嘛？蔡金花终于露出了她的真正目的：你赶紧把别墅卖了，分出200万给我们家小韩，要不然我就去告你诈骗。诈骗？绝了！这大婶怕不是想笑死我。我意味深长地说：韩啊，你去告，我倒想看看告来告去谁会倒霉。说完，我就不想再浪费时间，准备叫保安。而这时电梯门却开了，秦思涵来了。妈，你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秦思涵快步走到蔡金花身边，蔡金花下意识瞥了孟小雅一眼，一拽秦思涵的袖子，把她拉到了一旁，小声道：妈，这还不是为你发愁，你不是说欠款快到期了吗？所以我让这个女人把别墅卖了，也好替你抵债啊。反正这3年她一直吃你的喝你的，你之前赚的钱也都给她花了，必须得让她付出代价。搞笑的是，蔡金花说这话的时候，光想着要避开孟小雅了，却根本没注意到他们离我的位置太近了，全都被我听了个清清楚楚。我忍不住瞥了秦思涵一眼，事已至此，我还是很想看看他的反应。恋爱这3年，我对秦思涵的好，他不是不知道，他深深明白自己一直在吃软饭。
为此，他哄我的那些话，还有对我说过的抱歉和誓言，早就数不胜数了。我想看看，到了现在，他还会不会解释清楚？答案是，没有。秦思涵脸色阴沉尴尬，却什么都没说。他低下头，默认了蔡金花的想法。他从前的高傲，变成了可笑的虚荣。他根本不敢承认，这几年来，其实自己一直都在靠着我。恐怕这几年，当他妈妈跟他抱怨的时候，他在蔡金花的耳边也没少装逼，甚至都是在用我挡枪。要不然，蔡金花又怎么会认为秦思涵把钱都给我花了呢？我冷笑，心中却没什么波澜。人啊，得吃一堑长一智，失望着，也就麻木了。或许是实在觉得没脸，秦思涵拉住蔡金花的胳膊：“妈，我们走吧，别在这闹腾了，难看。”蔡金花当然不甘，一把甩开他：“那怎么行？这几年顾婷婷这件人从你这吞了多少钱，今天必须全部吐出来，否则我就不走了。”说着，他一屁股坐在了地上。自从秦思涵出现，孟小雅看上去更加娇弱了。她细声细语，假模假样的安抚蔡金花：“阿姨别生气，被这样的人气坏了，不值得。还是听思涵的吧，他肯定有自己的安排。”蔡金花一咕噜爬起来，捧着孟小雅的肚子：“小雅呀，你怀着孩子才应该更小心才对。要不先让思涵送你回去，我自己在这儿也没事儿，他不过就是一个小职员，能把我怎么样？”孟小雅温顺笑着应和着蔡金花，同时目光却瞥向我，脸上表情十分得意。还真的是怀了。现在病毒传染力这么强，他为了讨好蔡金花，还真是拼了，这都敢跟着出来闹腾。我和顾池对视一眼，发现对方的目光都很意味深长。再看秦思涵，总觉得她头上长了点绿。孟小姐这是怀孕了？怀了多久了？从哪儿怀上的呀？我似笑非笑地看着孟小雅说道。孟小雅表情难看了一瞬间，她似乎能听出我意有所指，不过我却故意点到为止，没急着拆穿她。怪不得秦思涵阳了之后，宁可回家去感染爹妈，也不去找你，合着是在心疼你肚子里的孩子呢。可惜那孩子……孟小雅脸色一变，似乎是怕我继续往下说，赶紧出声打断我，露出了一副委屈的样子：“顾小姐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呢？我知道你也喜欢思涵，可是我和思涵是真心相爱的。”秦思涵也脸一沉：“顾婷婷，你说话注意分寸，有事冲着我来，别冲小雅。”说完，转头满眼深情地看了孟小雅一眼。孟小雅回以甜蜜微笑。得，这回秦思涵是连装都不装了。撕扯了这么半天，我弟弟实在看不下去了。他冷笑着走到秦思涵面前，直接挥出一拳头：“就你这种男人也配凶他？吃软饭吃得挺硬气啊！”顾池一向护着我这个姐姐，他凶狠地把秦思涵踹在地上，一通拳打脚踢。秦思涵刚阳康，又猝不及防的被揍，哪是顾池的对手？很快脸上就挂了彩。蔡金花在一旁看得骂骂咧咧，心疼她的儿子，而我就这么冷眼看着。有那么一瞬间，我都觉得秦思涵可笑可悲又可怜了。很快，打架和吵闹声就引起了员工们的注意，陆续有人出来看看是怎么回事。然而他们一看到是我，也不敢明目张胆的上来围观。谁知蔡金花注意到有人在看，就故意拔高了音量，指着我和顾池：“顾婷婷，是你劈腿找小白脸在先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儿子？你们还动手打人，快住手，不然我报警了！”小白脸顾池根本不理会，继续揍秦思涵，直到我看着差不多了，开口说了一句：“行了，差不多得了，别影响公司同事上班呢。开玩笑，我养着这些可爱的员工们是让他们帮我赚钱的，可不是让他们围观我的热闹的。”顾池这才停了手，站在一旁无辜地朝我耸了耸肩。就这时，销售部的陈经理得到消息，赶了过来。蔡金花一看见终于有个领导模样的人来了，赶紧上前一步上去拦住了他：“你是公司领导？”陈经理看了看我，发现我没说什么，皱眉回应：“我是销售部经理，怎么了？”蔡金花当即指着我说道：“销售部经理？那正好，你看看你手下的，这是个什么员工？偷奸耍滑，上班迟到，撒谎欺骗，还打人，简直烂到骨子里了。这种人你就应该赶紧辞退，省得给你们公司丢脸。”陈经理看看蔡金花，又看看我，一脸的一言难尽。默了默，他冲着蔡金花反问道：“你说他？小职员？”孟小雅叹了口气：“陈经理，你别怪阿姨，她也是好心，怕你们公司的名声被顾婷婷拖累。”两人说完，发现在场的员工居然没一个人迎合他们，所有员工都用看智障一样的眼神看着蔡金花和孟小雅。陈经理冷着脸盯了他们一眼，然后走到我身边，露出恭敬甚至带着一丝讨好的笑容：“顾总，您受惊了，需不需要我让保安把他们赶出去？”
蔡金花觉察出不对劲，有点发愣地问了一句：“怎么？什么顾总？你管他叫顾总？他难道不就是这里一个卖房的小职员吗？你不是他的上司吗？”陈经理用看白痴一样的眼神看了他一眼：“您是瞎还是傻？什么卖房的小职员？这是我们公司的执行总裁，顾婷婷，顾总。”这下蔡金花、孟小雅、秦思涵都傻眼了，三个人瞪圆了眼睛，半张着嘴，表情呆愣。秦思涵下意识问道：“怎么可能？不对啊，这家公司不是恒江地产集团名下的子公司吗？顾婷婷，你一个女人，怎么可能是这家公司的总裁？”陈经理轻蔑地瞥了他一眼：“恒江地产的董事长，你不知道是谁吗？”秦思涵喃喃地念了一声：“顾振北。”他终于意识到了什么，而陈经理的话彻底让他破防。这就是我们董事长的女儿，顾婷婷，顾总啊。所以她怎么就不会是这家公司的总裁了？秦思涵的表情彻底凝固了。我冷笑着看向秦思涵，语气带着讥讽，念出一句电影里的名台词：“本来呢，想以普通人的身份跟你们相处，现在不装了，摊牌了，因为你秦思涵不配。”陈经理让保安送客，直到保安赶来，把三人往外架，他们还都是一副仿佛在做梦的表情。尤其是秦思涵，脸上的表情更精彩，想问清楚，又想讨好，还带着懊悔，夹杂着点愤怒，复杂极了。等一下，我想到了什么。保安停住脚步，秦思涵眼睛亮了亮，嘴角有上挑的趋势。他这是以为我心软想挽留他？真是人长得不美，想的却很美。我语气冷淡：“秦思涵，我得提醒你，准备好3天后准时偿还荣腾公司的借款。如果还不上，我不妨告诉你，荣腾公司的法务在业内还没打输过官司。”说完，我看都不看秦思涵青黑的脸色，摆了摆手。那3个人就这么被保安丢出了公司。后来要账的事根本不需要我再出面了。秦思涵的小破公司岌岌可危，我暗中让人随便调查了下，就查出了他那边的财务漏洞。我直接把那些资料交给了荣腾的法务，剩下的我就直接扔给顾池了。笑死，我们家族是做地产的，一向只有赚钱的道理，怎么可能会让人欠债不还？我们上有专业精英的律师法务，下有凶神恶煞的要账大哥，两面夹击之下，秦思涵很快就撑不住了。他终于明白，当初借给他钱的人根本不是什么富二代朋友，那根本就是我。他后悔了。每一天，我的手机里都在接收他的道歉短信：“对不起，婷婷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婷婷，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看在3年的感情上，你能不能别这么逼我？婷婷，你真的不爱我了吗？我们上大学时那些日子，你都忘了吗？婷婷，我最近一直梦见我们的过去，你真的要这么绝情吗？顾婷婷，见我一面好不好？我想你了。”哦，我差点把隔夜饭吐出来。我的手机号涉及很多合作的客户，不方便轻易更换，所以我不断的拉黑秦思涵，秦思涵又换着好，锲而不舍地给我发信息。最后，秦思涵大概见我真的不为所动，彻底没辙了。他提出把他父母的房子过户给我，就当抵债了。顾池得知之后，笑着说：“姐，可以啊，我看了下那房子的位置。现在虽说看起来地界偏了点，但有最新消息，说那边要盖是重点高中的分校区了。不出2年，学校建成，那一片就自动划归成学区房，房价估计能翻个2、3倍。到时你随便倒手一卖，估计到手能弄个4、500万。确实能把秦思涵的欠款抵消掉，还能再赚点零花。说实话，姐，你是不是早就料到这个了？”秦思涵根本不知道那座房子附近要建学校，但我们做地产的集团平时最关注的就是每个城市的建设规划。我们拥有第一手内部消息，建学校的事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了。我却只是笑了笑，然后淡淡的摇了摇头：“顾池，别这么小家子气，咱们家一向是买地卖楼盘的，缺他那一套小破学区房吗？只不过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，这些都是他欠我的，不单单只是钱的事，还有这3年我在他身上浪费的感情和时间，秦思涵全都得连本带利给我还回来。我知道他现在手里没钱，但这关我什么事？他之前给孟小雅5万5万的发红包时，那可是有钱的很呢。再后来，我听说秦思涵从他妈手上把房产证抢了过来，他妈撒泼打滚，不肯同意。可面对我让法务递给秦思涵的那些财务漏洞，秦思涵根本没办法。他不敢赌，他害怕我真的能给他送进去。所以，面对他妈的阻挠，他不仅没心软，还直接把他妈弄回了乡下老家。至于孟小雅，他完全没想到外表光鲜的秦思涵竟然是个穷光蛋。眼看算盘落空，他去医院，本想把孩子打了，可医生说他以前在国外放纵太过火了，已经打过好几次。
她如果再掉胎，很容易有危险。而且以后她可能再也不会怀孕了，所以最好是能调养身体，把孩子生下来。孟小雅崩溃了，整天跟秦思涵吵架，就连顾迟去跟她签合同，帮我弄过户的时候，都看见他们俩在争吵不休。秦思涵忍着孟小雅，主要是因为肚子里的孩子。孟小雅恨透了他，却一时又没有更好的办法了。当顾迟把这些当成笑话讲给我听的时候，我却只觉得讽刺。所以，为什么要在垃圾堆里找伴侣呢？还好我及时看透了他。但这个世上还有太多的人在迷糊着，比如秦思涵，他到现在都不知道自己的头顶上正顶着一片绿油油呢。这些日子，我虽然没理会秦思涵，但他那些锲而不舍的道歉短信却一直没停。我决定如他所愿，再见他最后一次，顺便把真相送给他。再见到秦思涵已经是1个月之后了。临近过年，天空飘起了雪，他落魄了很多，脸色也憔悴了很多。那天我开的是一辆红色法拉利，他开的是一辆2手小电驴。我穿着貂坐在车里，懒洋洋地睨着他。他的鼻尖和耳垂都被冻红了，衣服上也落了雪。他的高傲和可笑的虚荣被我彻底碾碎。秦思涵盯着我，眼眶通红。婷婷，可笑。他的声音竟然有点哽咽。我倒想看看事已至此，他还能说些什么。谁知他却小心翼翼地问了一句：我能不能再请你喝杯奶茶？我愣了一下，随即反应过来，这里离一家奶茶店很近，刚毕业那会儿，我经常让他给我买奶茶喝。那家店很实惠，一杯香芋饽饽只卖7块钱，很大的一杯。那时的秦思涵每个月只有2-3千块的工资，我怕他负担重，所以每次都来这家店，纯粹因为便宜。久而久之，他就觉得我只配喝那7块钱的奶茶，不配得到更好的了。我嗤笑了一声，不用，你请的东西我嫌脏。秦思涵脸色一白，随后颓丧地低下了头。婷婷，你真不肯原谅我吗？为了你，我把房子都……我直接打断他，反问，你觉得我缺房子？我随手指了一个方向，那里正是这座城市里最繁华的商业区。看见那些楼了吗？5年前我爸开发的。秦思涵再次噎住。此时此刻，他说什么都显得无力。我直接把之前顾迟调查孟小雅的那些资料扔给他，自己看吧，以后别再来找我。我不吃回头草，更何况是一棵烂草。秦思涵茫然地接过去，只翻了2页纸，脸色就已经铁青。正在这时，顾迟给我打来了电话。姐，你知道吗？这2天我让人盯着孟小雅那女的，发现她总是去医院。我没觉得新奇，怀孕了去医院不正常吗？顾迟扑哧一声笑了。那得看她挂的是什么科呀，她挂的可不是妇科。你猜她得了什么病？梅毒2期。我默了。挂了电话之后，我若有所思地看了秦思涵一眼，给了他最后一句提醒。秦思涵，有空去医院查查吧，也许之前让你阳了的病毒不止1种。秦思涵的表情一下就变了，他嘴唇微微哆嗦着。你什么意思？我讽刺地笑了一下。你说呢？他已经看过了孟小雅的调查资料。我什么意思？他当然知道。秦思涵再也不敢耽误，骑上电动车就走了，估计是去医院了。我最后一次得到秦思涵和孟小雅的消息，是听说秦思涵去医院检查之后，怒火爆发，把孟小雅给揍了，直接把人给打到流产了。孟小雅大出血，在医院里抢救，勉强捡回1条命，以后却再也不可能怀孕了。而秦思涵因伤人罪，还进去蹲了监狱。他们2个查梅毒都是阳性，整个人生算是彻彻底底的脏了。很快，跨年夜到了，新的一年要来了。顾迟问，姐，新的一年你是不是得给我找个新的姐夫了？我笑了笑，谁知道呢，随缘吧。毕竟，垃圾堆里的男人只会影响我赚钱的速度。谈恋爱哪有搞钱香？